出来玩一个敲底。今仔要随 PT 传出门，准备拢玩到差不多啊。等大家来集合了，就准备出发。战队要出门了。真啊！啊，这龙狮，啊，湾狮，国庆，那要出门，啊，一个隐藏人物，阮偶像孤档的，这个外号100斤的，100斤是讲乌鸡哦，不是免拿哦。出发，出发！让我们朝着伟大的风车前进。今天带了5、6台，拿阮师压尾啊，我做头前，就会出来叫看卖啊。烦啊！牛啊！大尾啦，带回去啊，带回去啊，大点蛮吹的。有伊啊！5点仔囝。龟缩啊，多大哎！免啊嘞，会出线的，不止哦，真粗哦，唔是5点啊免啊，袂细只哦，袂细只哦。今天天气啦，有快无啦？我大尾要食钱，摊落。第二还无，吹了。国庆，这对了，国庆。皮啊，先开啦。哎，你的哥啊，你的哥啊。安尼小弟啊，溜溜啊，会啦吼。哎，你做啊？吞了。你问题，我钓伊还是？我跟你妈妈10块来的，妈妈10块，我要买虾啊。哦，袂生呢。贵啊！我搁去互你砍你啊！你玩只收袂要紧啊。系啊。搞个钓哩，搞钓，哪去啊？搞钓啊！
哈。我嘛食一个啊。哦，刚未开个有哦。龙啊，龙啊，龙啊，你是咧看啥笑？还个无效啊！这只较粗哦。好。啊，收工啦！变软老，无啥加着啦。胡大诶，看一下镜头，看一下阮100斤的啦。当然，开一下冰箱，我这电话关开者。哦，看一下阮100斤师傅，开一下。哦，夭寿150啊，滴起来，差一束啦。差一尾啦，迄尾放生迄尾啦。哦 ，OK 啦，哦，好，回程。啊，安尼要。哦。收工啦，回程同款啦。我做第一只线路，啊，博庆哦，做上尾只哦，野味。哦，这拢要等上船的啦。比这我爸。薪水。来了，看一下保卫冰箱的哈。容易较烫啊。看一下阮师的鱼仔的啦吼，几大只？对啦。哦，我爸就这，你这地方。